都给我上一边去，拉后大嘴炮子，一边去。老太太，你不热呀？还穿个毛衣？我们穿啥跟你有关系吗？就这老太太一天事儿成多了，我不动。姐妹们，咱们一起上。哎妈，一起上！我一个小棍就摆平你们了。王姨，我们出去一会儿就回来了。不行，回去。老太太，你说你一个门卫，你管着我们出去吗？哎呀，出去！我们要逛夜市，我们要溜溜。小逼崽子，给我消停了啊！我们要吃火锅，对，我们要吃烧烤。哎呀，这家给我累的，这帮小逼崽一点不听话呀！我们要出去，对，出去。都给我滚犊子，回去！几点了还往外走？我就是给你们惯的。老几点还往外跑？你们都不好好上学。今儿酒吧没人歌厅的，老太太你管着吗？我们这叫青春的放纵。对，说的太对了。对，咱们一起上，一起上啊！还要一起上？你真不知道我老黄太太的威力啊！老黄太太，你净多管闲事儿！一群小崽子，就我在这儿，你们谁也别去放纵，知道不？不好使，